12月31号，台湾著名武打女星杨丽菁现身杭州出席某活动，在大家的翘首期盼之下，女神杨丽菁登场上台，现场粉丝的欢呼鼓掌声不断，为现场观众带来歌曲《铁齿铜牙纪晓岚》《姐姐妹妹站起来》，这些歌曲大家耳熟能详，都跟着唱起来，现场气氛十分欢快热烈。杨丽菁早年凭借与郑少秋主演的古装武侠剧《香帅传奇》为观众熟知，后来又出演过内地古装剧《铁齿铜牙纪晓岚》中的莫愁，逐渐也被内地观众认识。现场可以看到女神风采还是不减当年，依旧美貌动人。据悉，因为杨丽菁早年在香港主演了大量的武戏，对身体造成了许多损伤，由于受到伤病的困扰，后来一心苦练瑜伽，并取得了国际瑜伽师资证书。杨丽菁也跟大家分享了她的保养秘诀，她表示自己经常做瑜伽、健身、泡澡，保持良好的作息习惯，还在研读运动康复课程。2018年也要结束了，即将迎来新的一年。在被问到2019年的工作计划时，杨丽菁也表示有在谈一些影视的东西，但自己最近的重点还是在学习上。我最近有在谈一些影视的东西，那最主要就是我要完成两个论文，因为我就是其实这两年其实我自己默默的在进修自己的一些学历，就是我念一个企业管理系的一个 MBA， 然后那是夜间部，那一个日间部的研究所。所以我今年可能明年吧，明年会同时毕业，所以现在在焦头烂额的写论文的一个阶段，所以还蛮忙碌的。对，猫王新闻，期待杨丽菁给大家带来更多更好的作品啦，不打。